我死后3年，爸妈公司破产，需要人联姻，哥哥才来乡下找我。外婆哭着说，月月他已经死了，你以后不要再来了。哥哥不以为然的冷嗤，开什么玩笑，你死了他都不会死。程月月，还不快给老子滚出来！爸妈给你说了一门亲事，你这只土鸡马上就要飞上枝头变凤凰了。外婆气得要用拐杖打他，你们一家子白眼狼，月月在天有灵，一定会诅咒你们不得好死。哥哥还想唾骂2句，眼睛突然瞥见了堂屋里我的遗照，刷到这个视频，要是喜欢的话，艾特朋友来看，这样你和你的朋友会在2023年里逢考必过。暴富暴美，我不嫁，那死变态都50多了，看到他那张肥肉横生的脸，我都想吐，让我嫁给他，还不如让我死了算了。客厅门推开，程悠悠泄愤地摔了包，整个人趴在沙发上哭得梨花带雨。我来了兴致，立马从2楼飘下来，灵魂飘荡在程家的这3年，我亲眼见证了程家从辉煌步入没落。最近听说公司资金链断了，再没有新的资金进来，即将面临破产，也不知道我爸从哪打听到的消息。他求了很久的人，今天要去参加一场晚宴，出门的时候他还信誓旦旦地说，只要能让他见到人，就一定能搞到资金。看来事情不太顺利，我哥心疼地将人揽进怀里，悠悠不哭，你放心，我就是拼了这条命，也不会让你被这众人糟蹋的。紧随其后进门的爸妈也是一脸愁容，程悠悠从我哥怀里抬起头，一双杏眼红彤彤的。我见犹怜，爸妈你们快想想办法呀！我哥急得不行，他是真怕呀。程悠悠不是爸妈亲生的，据说他救过我哥的命，才从孤儿变成了程家的养女。他们私下早已有了男女之实，后来我才知道救我哥命的人是我。程悠悠是假冒的，我飘在上空，不远不近地看着他们。突然，我爸很激动地叫出了我的名字，程月月。我有一瞬的恍惚，3年了，他们终于想起有我这个女儿了，可我已经死了。我飘到我爸的面前，紧紧地盯着他。我看到他和我哥相视一眼，我哥秒懂，哈哈大笑。对呀，怎么把程月月给忘了？李总说要娶程家的女儿，程月月可不就是程家的女儿？我苦涩一笑，程月月啊，程月月，你就不应该对这一家人抱有任何的期待。我妈也面露喜色，出声催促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快点给那土鳖打电话，让他马上滚回来。程悠悠吐出一口气，嘴角勾起笑弧。全家人的目光都定格在我哥的手机上，翻了半天，压根没有我的电话。毕竟在他们眼里，我是不祥的代名词，是上不得台面的垃圾，是乡下的土鳖，好似跟我沾上点关系都是很可耻的事。3年前大雨滂沱的那个夜晚，他们将我赶出家门时，就迫不及待地抹除了所有和我有关的痕迹。我静静地听着他们对我的谩骂，思绪不由得飘远了些。听外婆说，我出生那天，我爸在赶来医院的路上出了车祸，他把这一切的不幸强加在我身上。自那时起，我便被他们钉上了不祥的标签，还没满月就被送去了乡下，不闻不问，自生自灭。直到16岁那年，我送一位在路边晕倒的老太太进医院，才再次见到我爸妈。爸妈，你们怎么来医院了？是不是身体不舒服？关心的话脱口而出，人还没靠近，就遭了爸妈一记冷眼，说出口的话更是冷得不近人情。小姑娘，别乱认亲戚，我们可不是你爸妈。我处在那手足无措，怎么会认错呢？他们明明跟照片上一模一样，更何况我和妈妈长得很像呢。他们急着跟我撇清关系，可笑的是，我救的是一位大人物的母亲。我爸见到来人，立马谄媚的上前。大人物在了解了事情的来龙去脉后，为了感激我对他母亲的救命之恩，给了我爸不少生意上的便利。程家借着这个势头，事业扶摇直上，而我也托了大人物的福，被接回了程家。我以为我终于拥有了家人，可在程家的日子比我想象的要艰难。爸妈对我漠不关心，冷漠的像个陌生人。哥哥眼里更是只有程悠悠这一个妹妹。我如履薄冰，小心翼翼的生活，却还是被程悠悠视为眼中钉。他在学校带头霸凌我，在爸妈面前污蔑我偷东西，还在哥哥面前哭闹着跟我待在一起丢人。本就不喜欢我的家人，恰好借着这个机会将我赶了出去。而此时，程家已经靠着大人物的便利挤进了上流社会的圈子，我于他们而言没有价值了。程家人还没联系上我，李总亲自上门来要人了，且态度非常坚决。公司破产和嫁女儿，孰轻孰重？程总，你要考虑清楚。我爸卑躬屈膝，不自觉弯了腰。我知道，您再给我点时间。李总大概觉得我爸很上道，脸色缓和了些，走的时候拍了拍他肩膀。3天过期不候，我看到我爸的身体僵了下，脸上硬生生挤出笑来，点头哈腰的将人送了出去。2楼的楼梯拐角处，程悠悠躲在那，看到人走了才敢露面。爸，程月月要是一直联系不上怎么办？程悠悠拽着我爸的衣袖撒娇。我哥接到消息从公司赶回来，我妈也从美容院回来了。最后他们一家人商量后，决定派我哥去乡下找我。程悠悠担忧的绞手指，程月月要是不愿意回来呢？他敢！我爸怒气冲冲的拍桌子，愿不愿意哪由得着他说了算，就是绑我也得给他绑回来，替你嫁过去。我哥冷笑，对于抓我这事势在必得。我妈跟着附和，我们生他养他，他为这个家牺牲是天经地义的事。我身体飘动起来，仔仔细细的盯着这一张张充满怒容的脸，突然生出点好奇，等我哥带回我死了的消息时，他们会是什么表情呢？我居住的乡下距离城里只有2个小时的车程，我哥出发时，我跟着他一起飘进了车里。程悠悠想跟着一起去，被我哥制止了。你不在，李总要是再来怎么办？我害怕，看着他那张柔柔弱弱的脸，我觉得很讽刺。他怕的哪是李总，是想亲眼看到我被抓回来才安心。程悠悠倚在我哥怀里，贝齿扣在嘴唇上，渲染欲气。我哥趁着周围没人，菲薄的唇贴了上去。我在外面飘了20分钟，车门才再次打开。程悠悠脸色绯红地下来，脚落在地上，差点没站稳，摔了。有爸妈在，你不用担心，程月月我一定会带回来的。我想笑，人都死3年了，他能带什么回来？乡下的路不好走，我哥骂骂咧咧了一路，终于车子在村口停了下来。我迫切地飘了出去，没飘出去多远，又被一股大力拉扯回了我哥身边。我急得不行，不停地催促他快点。我太想见到外婆了，都忘了自己已经死了，发不出声音了。我哥一脸嫌弃地站在那幢矮小的黄土屋面前，破旧的木门是关着的。程月月，他皱着眉，用命令似的口吻大吼：良久！门从里面打开，外婆佝偻着身子，颤颤巍巍地拄着拐杖走了出来。她眯着眼抬头，一双浑浊的眼睛在看清来人后，情绪变得很激动。月月他已经死了，你以后不要再来了。我哥不以为然的冷嗤，开什么玩笑，你死了他都不会死。我尝试着往外婆身边飘去，几次都没成功。看着她那张瘦骨嶙峋的脸，我急得转圈圈。实际上外婆并不是我的亲外婆，她是我妈的继母。当年我妈把我丢回乡下后不管不顾，外
外婆一气之下便跟他们断绝了联系。我哥真是个混蛋，怎么能这样说外婆？我咬着牙想打他，透明的手掌穿过他的脸，却造成不了任何实质性的伤害。程月月，还不快给老子滚出来！爸妈给你说了一门亲事，你这只土鸡马上就要飞上枝头变凤凰了。他扯着嗓子继续大叫。外婆动了气，要用拐杖打他。你们一家子白眼狼，月月在天，有灵一定会诅咒你们不得好死。死老太婆，是不是你把程月月藏起来了？我警告你，别在我面前耍花招，小心我要你好看。外婆眼底有泪花闪动，我当年就不应该劝她跟你们回去的。我哥耐心耗尽，大步上前，推开遇上前来拦他的外婆，走到大门口，身形突然顿住，外婆摔在地上，我哭着去扶她，却怎么也扶不起来。我暴躁地飘到我哥面前，发现他跟中了邪一样杵在原地。我冷静下来，顺着他视线的方向看去，哦，原来是看到了我的遗照啊！正愣的情绪只持续了几秒，他脸上恢复冰冷，猩红着眼冲过去砸了我的遗照，遗照落地掀起一片尘土。他还觉得发泄不够，又狠狠补了一脚，弄这么个玩意骗鬼了。程月月她生是程家的人，这辈子都必须为程家服务，妄想这样就能摆脱自己的责任，简直是痴人说梦。月月，外婆泪眼朦胧，挣扎着爬起来要去捡我的遗照，可她费了老大的劲，也只是徒劳。你们程家能有今天的一切，靠的都是月月啊，为什么她都死了，你们还不放过她？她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你们要这么对她？外婆问出了我一直想要问的，从出生到现在，我的存在仿佛就是一个错误，可我明明什么都没做呀。听不到自己想要的答案，我哥彻底怒了，嘴硬，我让你嘴硬。坚硬的皮鞋一脚一脚地踢打在外婆的肚子上，我心疼的要命，不要打了，再打下去外婆会没命的。我哭喊着扑过去，试图用自己的身体去帮外婆抵挡这些个伤害。外婆奄奄一息地趴在地上，嘴角血流如注。我从来没有一刻这么痛恨过自己，明明什么都能看到，却什么都做不了。好在这边的动静引起了左邻右舍的注意。哎呦，老太太怎么吐这么多血？来人，快来人！小伙子杀人了，这不是周如念的儿子吗？他来干什么？周如念那个女人心坏得很，月月死都没回来看一眼。围观的人群越来越多，我哥他终于怕了，逃回车上，我被迫跟着一起飘了进去。副驾驶上，我坐在那，冷冷地看着我哥，车速很快，他好几次瞥向手机，神情挣扎。最终，我看到他拨出了一个备注是私人侦探的号码，那边很快接通，帮我查一个叫程月月的人，我要他3年内所有的资料。对方问他从什么地方开始查起，他回忆了下，最后一次见我是3年前将我赶出门的那晚。好，对方是你什么人？我哥眼眸有一瞬的松动，他张了张嘴，那2个字终究说不出口。也对，在我记忆里，他对我从来是直呼其名，只有在面对程悠悠时，才会露出温柔的笑意，轻柔地唤他妹妹。不该你问的不要问。电话挂断，他烦闷地将手机砸在副驾驶座位上，他很烦，我觉得很搞笑。你们不是一直盼着我离得远远的吗？现在我死了，如你们所愿了，又装出一副不高兴的样子，给谁看呢？回到程家，全家人都期盼地等在客厅，看到我哥孤身一人回来，所有人脸上写满了疑惑不解。程悠悠率先问出口：月月呢？萧儿，是不是那死丫头不愿意跟你回来？我妈脸上怒火翻滚，我爸虽没开口，阴沉下去的脸色足以说明他现在很生气。我也看向我哥，在众人殷切的眼神中，他只是疲惫地揉了揉眉心，抬步往2楼走去，丢下一句：人还没找到。爸妈信了，顺带着咒骂了几句，打着哈欠回房去了。离开前还不忘细心地叮嘱程悠悠早点休息，爸爸妈妈晚安。程悠悠脸上挂着无懈可击的笑容，只有垂在沙发上紧握的拳头暴露了他的真实情绪。听到关门声，程悠悠快速从沙发上起身，轻车熟路地钻进了2楼的某个房间。我跟在程悠悠身后飘去，看到我哥在阳台上吸烟，程悠悠从身后环住他的腰：萧哥哥，你骗人的是不是？我哥身体僵住，你找到月月了？他绕到我哥身前，是不是像妈妈说的，他不愿意回来，不愿意替我嫁过去？说着，他抬起水雾的眼睛，我哥眼神柔和下来，轻轻地替他拭去眼角的泪水。他回不回来，我都不会让你嫁过去的，真的。程悠悠双眼放亮，我就知道萧哥哥你对我最好了。他娇羞地踮起脚尖，唇即将碰上去的那刻，我哥偏开了头。今天我累了，你先回房休息。程悠悠呆住，被拒绝的尴尬无所遁形，他悻悻地退后一步，牵强地扯起嘴角，跟我哥互道晚安后离开。回到房间，他气愤地砸了不少东西。程月月，都是你害的。我盯着他那张因为愤怒而扭曲的脸，突然在想，此时此刻的他有没有那么一丁点后悔？后悔因为想得到家人所有的偏爱而处心积虑地将我赶走。距离跟李总的约定只剩1天了。餐桌上，我哥提出了另一个解决方案，所有人都沉默了。当初解约史安国可是放了狠话，终身不和我们合作，现在贸然去找他，未必会见我们。我爸分析后摇头否决。我妈和程悠悠也是一脸凝重，他们提到的史安国正是当年感谢我舅母的大人物。一开始2家公司的合作还是很顺利的，随着公司的壮大，银行数字的攀升，程家人内心也跟着膨胀起来，自觉翅膀硬了，在跟史家合作的材料中偷工减料，以次充好。史安国不止一次地提醒过他们，他们不以为意，甚至觉得不再需要史家的庇护。在一次重要的场合中，我爸跟史安国彻底撕破脸皮，扬言不稀罕跟史安国合作。这种过河拆桥的行为，也彻彻底底地激怒了秉性温和的史安国。一气之下，放下狠话，终身不和程家合作。2人闹得不欢而散。过后，程家没把这事放在心上，可圈子就这么大。当晚的事情传播开后，那些看在史家面子上和程家合作的客户，陆陆续续找各种理由解约。等程家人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时，已经晚了。又是一阵沉默过后，我妈突然问起我来：程月月还没联系上，